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毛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再来拍动物森友会的第二集。今天比较特别啦，因为现在是11:06嘛。5月1号是什么节日呢？劳动节。今天应该是所有上班族都可以休假的一天，但是大家应该也知道，我现在没有工作，所以我是玩动物森友会我才知道今天是劳动节。我的天！不过在那边也跟大家讲个好消息，就是老毛找到工作啦 ！Yes， 我终于要上班啦，收假喽。虽然说找到工作很开心，可是毕竟已经放了5个月了嘛，有一种当兵啊要收假的感觉，或者是大学生放暑假结束了，然后要开学了，不免还是觉得有一点小小的不想上班。那至于我之后去哪里工作，我可能 maybe 之后会再跟大家拍一集做介绍。今天就先不讲，先卖个关子，好吧？那动物森友会呢，当然也有配合5·1劳动节有一些相关的活动。那今天呢，就有一张比较特别的旅行券，不是里程旅行券哦，是劳工节的旅行券。据说好像还蛮有趣的，所以就来拍一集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活动。那如果你本身也是有玩动森的朋友，怕被我这个影片雷到的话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可以先不看。可是如果你有兴趣，也可以先参考参考我这个影片。那我们就马上来进行我们今天的主题吧，就是要玩这个劳工节旅行券。出发，出发！不过我还是想要，还是想要对他拍一个手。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差啦，先跟他拍个手吧。真的是一个习惯了，每次出岛前一定要先让他爽一下。滑一个，来来来，哦，对，就是这个劳动节旅行券。好，用这个啦。好的，两手空空的状态什么意思啊？好特别哦，没有这样子过哎，好妙哦。要的，出发 ，Go Go Go！ 好好玩哦，竟然还有劳动节的活动，太有趣了吧？嗯哼，哎呦，怎么不一样？解谜，迷宫，什么意思？哇，好酷哦！什么意思啊？紧急逃脱服务，这个功能在游戏一开始就有了，但是我从来没有使用过，不知道设计来干嘛的。该不会我今天要第一次使用它了吧？我从来没有使用过这个什么紧急逃脱服务我的天！好，这么难，要给你提示哦？应该不用吧 ？OK， 看看什么意思啊？这什么？铲子。然后呢？先拿起来。树先不能挖吧？哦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挖掉，然后吃个橘子嘛。哎，sorry，我错。然后吃完橘子可以把树挖开嘛？吃。Oh yes。挖。好的，再来呢？哎，能不能跳过去？哦，我想要去那边。这能不能甜品啊？不行。那怎么办？这边也被卡住了。哇，好难哦！我把我的视讯弄小一点好了。哇，好难哦！我的天。拿到3个木材。那边有只猫哎，那个猫是什么？可以跟它邀请吗？哦，这边有橘子，哎呀，不能拿橘子，那我怎么搞啊？哦，那边有工具啊，我知道了，我懂了。哎，还蛮复杂的哎。
来，还有工具台。我拿什么工具啊？斧头，可以砍树的斧头。哇，这个好考验耐心哦！我天，我直接把它砍断吗？应该是，我觉得。来吧，动！啊，坏了吗？坏掉了吗？我没有挑树砍哎，我的天啊，就会这样坏了。好啊，那我还是不要浪费我的，不要浪费我的铲子好了，好像很珍贵。这2个橘子，看一下啊，它这应该是设计好的，就是下不去是什么？哦，被挡住了。那再来怎么办？有点难呐、先这样好了。这个先敲爆。好，这个敲爆。哎，好难哦！这个小朋友搞定吗？这个树后面有什么东西吗？没东西，我就不想弄了。哎，不行，因为这个树会有那个路线的问题。好，还是要把它清除。但照理来讲啦，它这样设计的话，应该是所有的水果加工具是可以把这个迷宫打通的，不然就太难了吧。OK，jump。哇，3棵树！哇，好像有点太早来这里。我们应该要去找，应该是要从这边再下来。哎，没东西吗？哇，怎么办？好难哦！我真是我知道了啦，真是个菜逼。Jump。好的，等一下，还有，吓死我了！我说没有橘子，我敲。OK，get 是什么？捡漏斧头，还让我做斧头啦！啊，真贴心。哎，等等，哦，这个设计也太好了吧！哇 ，OK， 那就可以来做斧头了，对吧？哇，他素材给的刚刚好哎，好疗愈哦。哇，全部的素材刚刚好，太舒服了吧！这个对我这种处女座来讲，哇，完美，一干二净，舒服。那再来就可以过去了吧？短，这里有2个橘子，我直接把它砍爆。咚。OK， 应该过了，看起来是过了。但是真帮可不可以邀请啊？那我现在没有空格我怎么回来了 ？Jump， 我想笑。
突然有点忘记怎么弄。这里吧。是的。这里吧。That's right。好的，抵达。就把这3个树挖掉嘛。等一下，我说2个橘子，那用砍的好了。咚咚咚。那我那个橘子不就没用？感觉好像还没有那么简单，好像还有东西。咚咚咚。你是很累是不是啊？是多想休息。我要把我的橘子留下来，以防万一。这个斧头敲不坏的啊，这是做的斧头，不是那种快坏掉的斧头。过关喽！哇，好可爱哦！这是什么？哦，零钱兑换券啊，是要为到我们辛苦的劳工，所以给我们发点零用钱啊。那这只猫是什么意思？先跟他聊天好了。默默。是秘密，是秘密。哈哈哈。好了好了，是啊。没错，你要来吗？我觉得可以耶。答对了，真有你的，答对啦！你来，你快来！对，老毛，快点 ，Come on！ 不要你就来，你给我什么东西？我不需要你的礼物，我要你来。再聊一次，他长得好可爱哦。有这么变态的吗？尼克是这个兴趣的，多聊几次，来我的岛 ，Come on！ 你就来我的岛。我是不是有空位啊？可是我现在没有空位啊。他这个活动是5月1号到5月7号，可是这几天感觉感觉不会有岛民要走啊！好可爱哦，默默。先逛一下这个岛，还有什么秘密好？然后没东西了吧？有没有什么瓶中信之类的啊？这边呢？跟你讲啊，这种时候哦，就是要把它挖开。好想知道默默能不能带回家哦，就是看有没有观众或者是版友有在做实验，有空位应该可以邀请上岛吧？他应该不是 NPC 吧？哦，你看，还有东西。我说2个橘子，怎么办？先敲2个吧。天哪！那我还有一个有没有找到？不对啊，还是我浪费了1个橘子？靠！我就可浪费了1个橘子。哦不！
哦不，我竟然没有全破，我太弱了吧！啊，我知道了啦，一定是刚刚那棵有个树，我不应该要用，我真是傻爆眼，我竟然不用了，不用看了，已经是那棵树了，大家一定要记得留3个橘子啊！这边还有个伏笔啊！我的天，哎，我就知道一定是有个地方吃错。好了，撤了。哼 ，too easy， 哦 ，so easy。哎，我忘记看是什么我忘记看是什么礼物了。我想知道是什么礼物啊？在邮筒领取。好的 ，OK。其实还有，但我现在不缺钱的，这没关系啊。OK，let's go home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回到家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刚刚默默的礼物是什么呢？这是钱吗？好，这没什么。这个吧，默默为了参加劳动节旅行的各位准备的礼物，请您查收。好的，这是什么嘞？好好奇哦。哼，就是这个，要怎么弄？哇，哎，很好看的包包哎，这个是一个皮箱。哇，这皮箱，哎，真的很可爱。它可以背吗？看一下，不行。好，那我们就在我家门口做个结尾吧。这个呢，就是5·1劳动节的活动。其实我个人玩起来觉得，其实是一个小游戏啦，简简单单的，然后蛮可爱的一些小巧思，其实还蛮有意思的。我觉得动物森友会最迷人的就是它会配合着现实的时间，给你一些活动，让你可以有一种好像在另外一个平行时空生活的感觉。而且因为我选的是南半球，现在呢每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我打开游戏，西施都会跟我说，秋天快到了哦，记得多加件衣服。台湾现在热爆了，还叫我多加衣服，我都快热死了。对啊，因为现在南半球是秋天嘛，那再来可能5、6月秋天，应该我不知道是7、8月还是8、9月就要变冬天了。听说南半球的冬天会有雪，哦，好期待哦！好像秋天是枫叶吧，然后冬天会有雪。没关系，我们就慢慢玩嘛，就跟着这个游戏的时间轴，慢慢的就会体验到1年4季的变化。然后这支影片最后我想要讲一下，就是可能以后影片的后置会稍微的比较简单一点点，不会把字上这么满，因为我希望可以把影片的量多出一些，但可以跟大家分享更多内容。不然如果我每一支影片我都要做很满的后置的话，基本上一支影片做完可能要花到10到15个小时。那之后我要上班了嘛，对啊，我之后要工作了，怕说没有这么多的时间来做影片，所以之后呢可能慢慢的会调整。如果我有时间，我就会多上一些 ES。那如果我比较忙，我可能会把片子初剪完就直接上传，跟大家做分享这样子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。希望大家可以帮我订阅一下，也可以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老毛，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